先别急着刷一句日本自杀下降了，更该盯住的是另一条反向曲线。日本政府初步统计显示，2025年儿童自杀人数达到532人，连续第二年创历史新高。但同一年，全国自杀总数却降到19097人，45年来首次低于2万。你没听错，整体在降，孩子却在升。更细一点，2025年里，小学生10人，初中生170人，高中生352人。性别上，女孩277人，男孩255人。原因能确定的案例里，学校问题316人，健康问题315人，家庭问题181人，学校压力、欺凌以及心理健康支持不足被多位专家反复点名。问题到底卡在哪？一边是学业与考试的高压竞争，另一边是求助入口不清晰。政府2025年10月推出了让儿童更容易获得专家支持的新规程，但也有人担心信息太混乱，孩子不知道该找谁，怎么找，找了会不会被贴标签。而且这不是日本独有的困境，美国、澳大利亚、韩国、香港都在报告青少年心理健康问题在上升。争议最大的做法之一是澳大利亚限制16岁以下使用社交媒体，法国也被曝在考虑类似方向。社交平台不一定全是坏事，但研究与现实都在提醒，网络欺凌与持续压力确实会叠加到未成年人身上。所以这条新闻真正逼问的是，我们能不能把反欺凌响应做得更快，能不能把求助路径做得更清楚，能不能让老师、家长和同伴更早识别风险信号。如果你或身边的人正在经历严重心理困扰，别硬扛，尽快联系可信任的成年人、学校支持系统或当地紧急求助渠道。关注我，把影响讲透。